在封建时期，皇上下旨让人自裁，这些人能够选择逃走吗？要是违反命令会怎么样呢？今天就带大家一起看看被赐死却下场不同的3个人。第一个人就是北魏幽皇后冯润，她的丈夫呢就是孝武帝袁弘。袁弘很爱冯润，年少时相遇就一见钟情，把她立为皇后，给她专宠。但冯润却仗着皇帝喜欢，做下许多恶事，逼死后宫嫔妃，抢走妹妹的后位。他毫不掩饰自己的真实性格，袁弘却依旧很喜欢他。直到袁弘带兵出征，冯润在后宫觉得寂寞，找了一堆男宠寻欢作乐。其实冯润的花名袁弘早就有所耳闻，他因生病曾被送出宫，在寺庙里养病。那时就有人说他与别人私通，只是当初呢，袁弘爱妻心切，一心想接她回宫，所以没有把传闻当真。没想到他一走，冯润就原形毕露。他自己享乐也就罢了，居然打起公主的主意。他强迫守寡的彭城公主嫁给自己弟弟。彭城公主可看不上他弟弟，一怒之下冒雨跑到军中，向哥哥袁弘告状，顺带着捅破了冯润的丑事。袁弘得知心爱的妻子私通外男，开始并不相信公主所说，但很快他的内侍也来告状，印证了公主的话。袁弘为此伤心不已，本来就因为正是焦虑病倒，这下更是雪上加霜，病情都加重了。后来袁弘回宫处理此事，先是审问了冯润的情夫，最后亲自审问他。这一问不得了，原来皇后不止与人通奸，还在袁弘生病后和母亲一起诅咒他早死。袁弘和冯润单独谈了话，没有人知道他们谈话的内容，只知道袁弘没有处死这个女人，可能是余情未了。他甚至没有废除冯润的后位，而是两人分居两地。1年后，袁弘在战场上再次病倒，他意识到自己死期将至，就喊来弟弟北海王，让他在他死后赐死冯润，以免他利用幼主干政，仍以皇后之礼厚葬。袁弘很快病逝，北海王按照他的旨意前去赐死冯润。冯润面对毒酒大喊大叫，不相信丈夫会处死他，认为都是几个诸侯王自作主张，为了逃脱死亡，他四处逃跑躲藏，坚决不肯自尽。毕竟自己还这么年轻，凭什么给皇帝陪葬呢？和北海王同去的大臣白整可不管那么多，既然你不肯死，那我就帮你体面一把。白整就让人按住冯润，给他强行灌下毒药。冯润挣扎的鬓发散乱，流泪不止，但为时已晚，皇帝要他死，他就得死。就这样，这位皇后被赐死了，谥号幽皇后。可见皇帝赐死这事儿根本不是他不想做，就是不能做。他要是不愿意，自然有人强迫他愿意。孝武帝袁弘赐死皇后，皇后拒绝，都被灌药毒死。那么真的有人能逃脱皇帝赐死吗？还真有一个唐朝人做到了，这个人叫贾道冲。他犯了事儿，被唐太宗下令赐死，使者都端着毒酒站在他面前了，贾道冲能怎么办呢？如果抗旨不遵，自己的家人都会受牵连。他正准备喝下毒酒赴死，儿子贾直言告诉他，临死前应该拜一下神明。贾道冲相信了，没想到贾直言说了假话，只是为了趁父亲不注意抢过毒酒喝下，代替父亲被赐死。贾直言喝完就晕倒在地，家人都以为他死了，悲痛交加。第二天，贾直言却醒了过来，原来是毒酒的效果不强，他勉强逃过一劫，不过身体还是受到影响，瘸了一条腿。唐太宗听闻这事儿，被贾直言的孝心打动，取消了赐死贾道冲的命令，改为流放南海。真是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这段历史还有个凄美的故事。贾直言临走前和妻子告别，这一去就是30年，生死难料。他让妻子随便改嫁，妻子却断然拒绝这个提议，用绳子扎住头发，让贾直言写封条封住，发誓只有他的手才能解开他的头发，他会等到他亲手解头发的那一天。贾直言感动不已，这一等就是30年。
贾直言终于归来，妻子的头发早就和封条缠在一起，怎么都解不开。贾直言悲痛万分，发誓和妻子白头到老，这就是成语结发之妻的出处。总的来说，贾道冲能逃脱赐死，是因为他有个孝顺的儿子，儿子替他饮下毒酒，因此感动唐代宗，免除死刑。而贾直言逃脱死亡，可能是因为酒水稀释毒药效果，加上身体强壮，尽管还是瘸了腿，总比丢掉性命好。然而父子二人逃得了赐死，却逃不掉流放的惩罚，可见封建君主是多么苛刻。其实在古代，赐死还是皇帝的恩赐，因为一般都是大臣犯了大罪，比如贻误军机、影响朝堂或者惹怒皇帝等。这种大罪呢，一般都要株连九族，本人被凌迟或腰斩，总之死得很不体面。家人则被流放，男人为奴，女人为妓。如果皇帝只给他一人送毒酒，那就说明他手下留情，只追究个人责任，只要乖乖去死，就不会牵连家人，反而还能够保留全尸，有个体面的死法，后代甚至还能继续承袭爵位。同时赐死也是一种殊荣，只有皇帝看重的大臣贵族才能有这种待遇，其余的人惹了皇帝都直接拉出去砍头。皇帝赐死虽然是恩赐，不会有太多痛苦，但偶尔也会有例外。清朝的赵书翘就是这个倒霉鬼。那年义和团运动兴起，朝廷打算借力打力，利用义和团打击洋人，众多官员都支持这个决策，反对的都被砍了头。赵书翘呢，本来保持中立态度，发现慈禧有意之后，就在大臣刚一吹牛时跟着附和了几句，慈禧就决定利用义和团。然而这次行动失败，八国联军攻入北京城，慈禧带着光绪慌忙出逃，联军趁机打击报复，要求处置支持义和团的大臣，其中赵书翘竟被算了进去。起初只是被革职，他以为事情到此为止，没想到联军不依不饶，以武力威胁，非要慈禧处死赵书翘。慈禧本想保住这个忠臣，改判为斩监后，谁知各国依旧咄咄逼人，坚持处死赵书翘。慈禧实在没办法，只能下令赐死赵书翘。赵书翘不肯相信这个噩耗，迫于使者压力，才吞金自尽。但3个小时过去，他还没咽气。使者情急之下呢，又给赵书翘吸食鸦片，希望再一次落空。赵书翘2个小时内依旧没断气儿，使者命人给他灌剧毒砒霜，不料他只是卧倒在地，气息尚存，呻吟不断。赵书翘竟然如此命硬，在场众人都很意外，他也心怀侥幸，期待着慈禧能饶他一命。然而慈禧没有赦免他，使者为了尽快复命，听从一个仆人的意见，让赵书翘的家人用纸糊住他的脸，倒上清酒，反复贴了几层。这样做了几次后，赵书翘才慢慢的被闷死了。可怜一介忠臣，竟然死得这么痛苦。这么一看，赐死真是一种酷刑，尤其对心有不甘的人来说，可能并没有犯什么大错，皇帝就要他们死。碍于皇权和理念，他们必须坦然赴死。那些史书记载的被赐死的人，谁知道他们究竟愿不愿意呢？无非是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当然有人反抗成功过，比如汉献帝想杀曹操，曹操一句陛下何故造反，这场赐死就不告而终。因为曹操有实权，而汉献帝皇权衰弱，曹操才能淡定拒绝赐死。这也是极少数例子，在皇权鼎盛的时期，一般都没有人能逃脱赐死。毕竟在封建统治社会，雷霆雨露皆是君恩。